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现在室内设计的证照考试啊，在术科考试的部分总共有分成上午题跟下午题。那像你现在各位所看到的这一张，就是所谓的上午题，从上午的8点钟考到12点钟，有4小时要完成一张像这么大的一个 A1 的图面。那以历年来的考题来说，大概上午题最常出现的考试题型有下面的这几种。以上午题来说，通常都会要求应考的考生需要绘制一个平面图。那这个平面图呢，在题目上呢，它只有给一个房子的最外围的分户墙。那我们必须按照题意呢去设计它的内容，包括隔间及家具的配置。那除了平面图之外，一般也都会要求要绘制一个天板图。这个天板图必须说明天板的造型、灯具的位置、空调的状况，并且绘制灯具表。那这2个图之外呢，大多数的考试题型也会要求要将平面图X 跟 Y 2个方向做成剖立面，再绘制2个剖立面图。那这2个剖立面图说明了隔间、天板跟家具的立面状态。那以这样子的一个图形来说，你只要能够在4小时之内绘制完成，达到快速、精美、合题、正确，那这个部分就算差不多。来看一下，以上午题的绘制来说啊，通常我们学院在指导同学准备这个考试的时候，都需要同学能够充分了解题目的出题方式。像现在各位所看到的，就是每一年题目出题的大概形式。对于空间的这一个题目出题，必须要让考生能够快速的了解题目的意义，破题，然后再去做一个适当的设计。那通常在解这个题目的时候，同学必须能够很快速的了解空间的使用人数跟空间的需求。那我们按照题目上所指定需要绘图的内容再去做一个绘制。比方说，一般来讲，题目上都会给我们一个完整的分户墙，说明空间的梁柱、还有门窗及大门的位置。将这一个图形做了了解及计算之后，把它画在我们的图面上，迅速的完成外围的现况绘制，再去做内部隔间的处理。那只要将内部隔间处理完了，熟练的人就可以很快的将家具配置以及地板的绘制完成。那整张平面图在尺寸做大部隔间处理之后，就算是一个结束。那我们会希望考生在平面图绘制的时候，尽量能够在2小时左右画完平面图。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下午题的这个考试。术科考试的下午题呢，它主办单位只给3小时的时间。那在这3小时的时间当中，通常呢会给一个商业空间或者是一个办公空间，偶尔会给住宅。那这个题目上面会要求我们做一张彩绘透视图的绘制。那把透视完成之后，并且做上彩的处理。题目上面最大的特色会要求这张图的左右必须40公分的大小以上，上下必须30公分以上，所以应考的考生必须特别注意，不能够把图画得太小。那除了彩绘透视之外呢，在这个题目当中，会从题目里面指定2个地方或者是1个地方绘制一个1/2或者是比较大比例的施工大样图。那这个施工大样图呢，每年也大概会有占10分左右的一个分数。那最后呢，就是会给一个估算题。我们在证照考试的下午题里面，按照题目的需求，会有一些计算以及一些数量必须要去做一些估计。那让这一个计算题呢完成之后，整个下午题才算全部完成。那下午题完成跟上午题合在一起，全部的时间是7小时。在我们刚刚看完了室内设计证照考试所考的这些图形之后，相信有很多同学一定觉得很好奇。那如果我是一个完全没有底子的人，我可以来学像这样的内容，甚至参加考试吗？那其实复兴设计学院在指导同学做室内设计的这个绘图或学习的时候，我们通常都是从最基本的开始教起的。不管是单纯的比例尺怎么去看它以及使用，还有画线的工具以及绘图的技法、铅笔的运用跟型板的处理，其实这个都会从最基本的内容开始做介绍。我们让同学熟悉每一个家具的符号以及它的尺寸，甚至呢，我们让同学了解在绘图的时候需要知道的许多专业知识是哪些地方。那复兴设计学院这30年来培养了业界许多顶尖的室内设计师，不管是直接从业的人员，还是考取证照的设计师，其实在业界都有相当高的口碑。那各位同学很有可能在许多节目或者说在许多的
杂志媒体上看到的设计师，也相对于他们过去都在复兴设计学院完成了许多基础的学习跟考照的这个动作。那复兴设计学院欢迎同学来我们这边，投入室内设计这个产业。那就算你不是本科系，也没有工作经验，我们可以从零开始建立同学最专业的能力，取得证照，投入职场。